开始。Hello， 各位模型大家好，我是皮特最喜欢模型阿燕，这是 PB 番外篇，利友 PB 宇宙的3月号番外篇嘛3月号吗？对啊，3月号吗已经过完了。对啊，你在讲什么？不是啊，可是现在是因为现在才有空啊，你现在才有空过来拿。现在都已经是那个了耶，儿童节都过了。我们就是这么 real， 大家就知道我们什么时候拍的。这么惨。噔噔，耶！这个叫什么？居赖是吉赖啦。吉赖是什么？就是居赖。有吉姆，那就有吉赖啊。哦，对不对？耶！很棒吧？很棒，棒不棒？不晓得，打开来看才知道。那我问你，我去问你，你有没有开过这个机体？快消灭它！拿一张卫生纸，快点！去拿一张卫生纸。这个是那个叫什么？书虫。哦，吉赖这么有书香气息。靠背。好啦，好，小乱流来。不是，等一下，你不介绍一下你跟他的什么相遇的吗？跟他相遇没有？我是宝可梦都要写注记他怎么相遇的。没有啊，就是打 GBO 2的时候有用过这个机体。1代有吗？2代吧，2代 GBO 2啊。哦 ，OK 啦。对啊，所以我刚刚是想说，我刚原本想问你说你有没有开过这个机体？可是我说真的，钢弹战记我其实好像。这个是 PS2 那一块吧？对，好像是。对啊，它最早是这个。什么？可是这游戏我玩过呢。我没有玩过。所以其实我早就开过了这机体。可能是吧，但是在 GBO 2里面，它算是一个蛮均衡的，就很平均的机体。武装很多啦。对。其实 GBO 2也算是就是这个游戏的一个后面的延伸。对啊。因为这个游戏就等于是这一类游戏的始祖吧。几乎是最早的，还有没有啊 ？PS 就有了呢。PS 的是什么？也是《钢弹战记》啊，更早啊。所以我玩的那个是《钢弹战记》的 PS2 版。我不知道你玩的那个是什么？你玩那个有4号机、5号机吗？有那就比这个还早。好像没有因为这个是7号机的那一代啊，所以基本上你说的《钢弹战记》，我们是在讲同一个游戏吗？忽然有点不太确定。不是，我们在讲的是同一件事情，可问题是讲的是不同代。它有好几代的。对，它有很多代，但是的确是从那个脉络一直延伸。对啊，因为像 GBO 2有一次他就放那个《钢弹战记》的音乐，我就很有 feel 这样，超有 feel。好啦，开盒。没错。RX81ST。对，因为它这台机体其实有相当多的构型。所以这个是最基本的 Standard Armor。好，那会不会出其他的 Armor？ 应该会出吧，本体都已经做了，其他的不出吗？补色贴纸蛮少的啊。对啊，还有突袭装甲跟什么强化装甲，这个其实是已经是最均衡的装甲了。好吉赖。对啊。上面写2023。比起这个7号机，钢弹7号机要不要重新再出一下？出什么？他已经出过啦。可是问题是老模啊。出他的那个别的装备。对啊。其实出别的装备就有机会换一些他的零件嘛。不晓得。这个是什么的零件呢？什么的零件？是阿玛什么零件？有哪个？这个蓝色这一块是它的，没有啊，深蓝色这个应该是额外的追加的装甲吧？没有，是这个啦，是这个蓝色，是装额外的。因为它本体应该是那个这种藏青色。对啊，这种比较偏藏青色了。这是应该它本体的。因为它可以换装不同的装甲。所以对啊，它是什么阿玛。不过它这个盾牌就跟你说的那个7号机有点像，对不对？没错啊，就同一个路线的，没错。所以如果喜欢那种衍生机体的话，这个脉络其实是从7号机那边延伸的。就是对啊，就是同一个系列的。多色成型 A-Part， 它是眼睛吧？是不是？面罩。毕竟还是比较像吉姆啊。面罩机，白色这种钢铁白吧，灰的。灰白。零件不多呢，就这样而已。对啊，看一下说明书。看一下说明书，很朴素的说明书。很朴素。有这个图，看一下，3个形态。对啊，你看 G Line，然后 G Line Standard Armor， 然后再装这叫什么 armor？ 全装备。
Follow 什么 Follow Sobi， 本来是装的装甲嘛，后面还有背包，上面还有2个炮。总觉得多了背包吧？应该是多背包，打开来看看。其实这个角度看有点像那个没有天线的那个英格兰姆。哦，也有点像那个什么啊，那个幽谷的那个叫什么？尼摩。对啊，尼摩有点像，其实有点融合的那些造型，也蛮像那个啊。什么？突然间说不出来。吉姆康兰德。蛮像桔刚的啦。我觉得不像桔刚，有一点像了，头上那一坨。你看他这个脚，因为是到时候是变成要穿装甲吧，所以他脚看起来特大。大脚小集体。就是让他整个比例不会变奇怪的设计。但是问题是他在 G 耐状态下就看起来脚就很大。他就穿拖鞋呗。没有，因为脚没有装甲。你看这个背包，钢弹背包吧。真的这比较接近钢弹的背包。对啊。酷呢。哇，G 耐。但是这真的是个人喜好，我其实不喜欢他穿那么多。没有啊，他穿这个机体就是要，但是穿上去还是挺好看的，我没话说啊。这个就跟7号机那个一样。你不觉得很像那个橄榄球员吗？美式橄榄球员。有一点。大垫肩。背后这样看也是真的很像英格兰姆什么的感觉。哇，你看背包直接换成这样，怎么回事？就光剑可以插下面，换一个插法，然后就可以挂上面这个，然后就可以挂这个武器。这个真的是以前的设计就是再加一个东西在原本的上面。后来就直接换整个背包了。但是这样子我觉得有设计我比较喜欢。对啊，你看这个枪没有，枪就是。你看还有这种神秘的连接键这的确是很多奇怪的设计。其实说那个摩托车改装就是要加一个什么防止它退车这样，就是要把它扣住啊之类的。装一个什么？还不错啦。装一个什么连杆？你看腿还会变长。哇塞！对啊，所以没错啊，你看这个就是这个大脚胶机体。就是装甲上去了以后不会觉得脚板太小。对啊，大脚胶机体。这个好微妙哦，这是独角兽吗？脚可以拉长。好啦，你得到了很棒的 G 赖。我看了说明书，倒是觉得让我觉得它比较好一点。比较好一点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原本觉得还好了，没有说特别有什么感觉，但是看了说明书觉得还不错。居然是看了说明书觉得它还不错。然后你说到一个重点，我们这边没有什么，就是那个文奈的那个虚拟造型，你说也是 G 赖的装备对啊，干没买我那个我也没订什么。下回带去。完了，买不到了啦。下回带去。买不到了。大家下回见。拜拜。GG。干，我那个我也忘记订了，说实在，我也忘记。你赶快去买一盒啦。不用。你可以台湾买不到，你就 call 你，然后你再在日本买。好，就这么办了。直接在日本买了。对啊，日本搞不好还比较便宜。不会吧？这应该蛮抢手的。没有啊，搞不好就不是它重点是日本有货台湾没有货，这才是重点吧？好了，这才是重点吧？